杨谨华浪街舞，半夜收工被喊骂，私下偷练，连化妆都在唱。演技精湛，46岁的冻龄姐姐杨谨华跳脱演员身份，近期参加大陆选秀《乘风2024》，圈粉无数。赢的人永远是对的，输了。你怪谁？而杨谨华在华灯初上饰演苏妈妈的角色，深受中国网友喜爱。加上她节目时的文件台风，收割大批苏妈妈粉，甚至出现人山人海，半夜同时对她喊妈的奇怪，让她一夕间成了共享妈咪。杨谨华，妈咪，杨谨华浪街舞收获超高人气，日前她释出个人 vlog， 让妈咪粉们果干瘾。做自己，不要被卷。来，你说什么愿望都帮你达成。Let it go，Let it go。你忘记了驾照？可以可以。快，我要回家。辛苦我们留取一条道，谢谢。你太好笑了。我们要记得你的车，你这是灯光。